APP 都有下载。啊，这个能抄就抄，能拍就拍。好，对。它会擦掉吗？哎，会，因为我还有第二个图，所以这个图很重要。就一个拍传就好了。对啊，然后我们也可以这样，对啊，就是这样哈。而且那个如果会不清楚的，如果有加入我好友的，我在这上面，你就说图给我，你的图来，我就传。有没有？那加入好友有很多好处的啊！我来就是这样子的，这样子干嘛？交朋友，交朋友。所以有任何问题都在赖上问你哦。都可以，电话也可以，而且我们有很多团队，所以都绝对能够那个供大于求哈。OK， 好，来。这个图先看着了哈，因为哈我们在讲这个图之前，我们要先进入我们第16页来。这图很经典的，这我要杀头，都得起杀的哦。这个是我那个我研究了一下哦，来看一下第16页，房地合一现在有没有很乱？有。乱就是乱。我曾经上完课之后，隔天又给我修一个草案，我整个都会话，就跟他说，你有在过来想去看？我说真的吗？好。所以我现在其实原则上我会等整个3读我才会帮大家上来，因为我们张总这边特别指示啊，所以我今天特别在3读以前就来帮大家复习。但我讲到新的房地合一，我要先给亲爱的各位一个观念啊，草案哈，我现在讲的草案呐，才能讲出去有公会来出告没啊？刚刚下课以前的都是我讲的，我负责，但是现在讲的是草案而已啊，因为会不会再改我也不知道啊。好。那房地合一，我们看第16页，我们现在把整个房地合一从我们台湾有这个东西开始，今年从一些论坛啊、学者啦、官方的论坛到开始已经有个新的方案出来，我们开始讲它的历史，大家了解清楚，我们把历史都把它讲出来。好，那来我们看一下修法趋势哈，第一大点出题是第一个出炉的版本叫什么？财政部房地合一税新版方案，来，104年1月29号，日期在这个时候。那时候它几个重点，我们就叫重点，它有5个重点。第一个什么？大家还记得吗？这个我就放在上过，你知道吗？后来又推翻掉，真的是。税率什么？单一税率17%，日出条款啊，然后有名的都不用看了啦，因为什么减征，还有减征哦，现在没有，现在没有减征了啊。然后第5个，奢侈税同步税场，为什么我画底线？你知道吗？因为保留到现在还在用的，你们知道是吗？保留到现在还在用的，我就画底线，不要写这个还存活的，存活到现在还有的观念。我没画底线都不要看了啦，你懂吗？就是我让你知道有这件事情，曾经有这件事情，但是你不用看了，因为那个现在都没有了，好不好？所以你第一大块你就看第5点就好。一开始就讲到奢侈税同步退场了，现在还有。好，那第2大块，你看我取消排付条款不收2000块，然后2000万，地保也能免税，有没有？取消遗物限制，多屋主也能免税，一定期间内，什么年判12年一次免税，什么2年内加重科20%、30%，然后作为奢侈税的配套，这个。原则上这些讲的又是过往无烟的，那时候讲的很多就是这样子，后来就没有了啊。好，第3点，你看第3点比较多画底线的哦，就是第3点，这个算是关键的时间点，2月份2月12，来看一下，第一个税率原则上17%，2年上这现在也没有了，好吧？所以税率就不用看了，因为这个没画底线都不要看了啊，就是不要记。第2点就可以记，日出条款，你看施行日在1月1号，原则上现在就是这个是法案1月1号啊，施行前取得不动产只要满2年。就不适用新制，有没有？这是不是重点的？只要满2年就不适用新制。这我现在带观念哦，哈。好，第3点，那个时候2月10号产生的一个重要的观念，自住免税，不限义屋，涉及6年4000万以下免税，6年内限用1次，这是重点。现在还存留到现在，是在2月10号产生的东西，现在还存留的。然后第4点，减征拿掉，减征现在没有了，好不好？第4点，减征什么那个都不用看了。然后第5点，奢侈税从第1点就保留了，所以我就不再重复哈。好，所以你大概知道哈，历史就是这样来的哈。来，然后第4，你看蔡英文主席他又说了房地合一税是个主张，3月2号他又说了这些话，17%太低，要再调升啊然后日出条款啊，然后什么4000万太宽松了啊，要有配套，有没有？长期减征怎么样啊？什么就是他讲这个话，减征几乎已经要取消，你看。蔡英文讲的这个话，第5点的你看第5大点的第2项长期减征就取消了，有没有发现端倪？有没有？就减征会取消，真的好，你看我们看第5点来，你看分4级有没有？然后17、30，然后会再增加7到5%，然后我会再增加17减5%，就是12%，然后是30加5%就是35%，
然后35一年内，这样就大概是这样子，那所以整个税率变成35、30、17、12这样，这个那个时候的税率就是这样，那时候税率，我还是棉花底线的，你会发现，我还是棉花底线，换句话说怎么样？它还不是现在的方向，它还不是现在最新的一个方案，好，那第二点，长期所有减征取消了，就取消了啊，然后日出条款会保留马上回再决定这样子好，然后到第二点，5月份这个月，时间走到了5月份，下个月到底会怎么，真的是令人期待，我们在追踪这件事情，好，来，第二点如下两图，下面有2个图，还有第二框框是参21页。下载 APP 新闻，好，没关系，我们先看如下两图，第19页、第20页，第19页、第20页，应该先考第22页吧。等一下，那个括号2的那个参21写错，写22页，好不好？参22页，下载 APP 新闻，参22页。然后呢，如下两图，我们先看一下第19。的图跟第20个图，这个东西我简单带，因为这只是新闻稿而已，所以这个东西如果说我简单带啦，这是大概的方向，那等一下我用图解比较好，来，你看它适用对象怎么样？他说1月1号，你看适用对象有2个要记清楚就是1月1号以后购屋2个字圈起来，购，然后并出售的，把并给框起来，把并框起来。然后呢，或者是103年1月2号以后，然后持有未满2年，有没有？换句话说，你在1月2号以前怎么样？就几乎是满2年。然后105年以后交易的，这2个就是我们的那个适用新版的对象。适用新版的对象1月1号以后购屋的。就是这些红色的都是我现在在讲到的适用对象新版，红色的，你看1月1号以后购屋并出售的是哪一条？是这个我框起来的原则有没有？原则就是1月1号以后购屋并出售的，对不对？原则。然后你看第二个。103年1月2号以后的第二个适用对象旁边写一下，就是跨年度的，所以大家最容易搞不清楚就是这个东西。来，第二点，103年1月2号那一个有没有？你后面写跨年度，这就是客户原则这个反正你就是1月1号以后的取得的这边供嘛，你了解不？这边供你就1月1号以后取得出售当然是新法嘛，没有问题原则但是大家会搞不清楚的是什么？就是上面这2个。跨年度，我们要做重点在这个。就是你看1月2号以后购地，然后未满2年的，有一个1年内，这个是1年内，第一条这是1年内要课45%的，2年内的要课35%的，就是未满2年的，这个就是上面的这2条那税率呢？税率我们看一下，持有房产，你看未满1年的是45%，这个你边看文字边看图嘛，就知道，是吧？45%。第二个税率1年到2年的35%，这个，是吧？就拿考虑，上下再看一下。第三个税率2到10年的20%，这个，是吧？第四个税率超过10年的15%，这个，怎么样？新制的。看一下好，自住的优惠，这个再看一下，第二条件要满6年嘛，满6年圈起来，获利400万，来，很重要，税率，这个看看，大家不要背，因为我不晓得会不会再加，获利400万的是10%，那400万以下的是免税，所以400万以下免税打1颗星记号，它有免税条款400万以下，你只要6年赚低于400万就免税。就是这个其实比奢侈税还要好，为什么？因为奢侈税怎么样，赚钱赔钱怎么样，都要课。你如果买1000万卖900万照课，你只要2年内要照课，除非你符合免税条款。那这个是如果你没赚钱，其实就不用课。所得税这观念就是这样，利得课税，没利得就不用课税。所以这个其实比较好来说。
好，那我们看一下哈，外资税率哈，这就看一下就好了，因为这个我觉得说还会再改。那重购退税也有哦，分离课税来，这个分离课税课税方式30天内啦，一登记30天内打1颗星记号，课税方式打1颗星记号，因为这是重大的变动。所得税我们刚刚公开税个转坡，要抓归属日，然后什么时候报？什么时候报？5月。隔年的5月，对不对？抓当年归属日，隔年5月报，对不对？这个是代书30日内就要报了哦，不是隔年的概念了哦。好，所以说随案申报了哈。好，知道一下的，这个图看上去好，没有跟图是不是？好，那我们再看一下第20页。第20页这是试算了，其实这个稿大家应该都看过，这个因为这在都有在流传哈。那我们只简单带一下，未买房持有不到1年后的1000万出售，你看不到1年后的1000万出售，你看，如果成本为1000万，成本价出售，哦，那过去如果课奢侈税是150万，对不对？15%的话，因为1年内嘛，那新法上如果奢侈税停征，改立得所课所得税，不不赚钱就免课税这样子。哦，成本价出售的话，他就说我买1000卖1000呐，不课税。它是第一个叫什么？第二个，若成本800万赚了200啊，那我们过去奢侈税就是有没有课150万，因为你是卖1000万嘛，然后课15%嘛。新法上路之后，奢侈税停征，然后立得课税的话就是课90万，所以有没有比较便宜？有，其实坦白说比较便宜，有没有？所以就是200乘以45%，90万。结论，短期交易税率哦会变成减轻，比奢侈税轻啊。有赚钱才课税也比较公平啊，就这样。好，所以这要跟各位讲这概念了哈，这个不用背，就是有概念就好。那第二个，新法上路后哈，买3000万的房子自住，超过6年卖出赚600，那你看出售自用住宅获利400万以下免税，因此600万元扣除400万，剩下的200万要课10%，要课10%，10%。好，房地合一税所以要缴20万，有没有？赚200，只要持有6年才缴20。如果你换大屋还可以退税，然后在下面一个，如果换小屋可以依比例退税，有没有？3000万元大屋换成1500万元的小屋，小了一半，所以可以退税一半。20万元的税款可以退10万，有没有？就是很清楚啊，大概是这样。那这个图讲完之后，好了，我们要下载那个 APP 新闻稿，5月22号，来，大 APP 是不是都已经那个了？对。那下载，我们看那个最新消息，房地产案例，然后找5月22号的下来。5月22号很新吧？现在几号而已？现在20几号而已啊？25啊，几天前而已啊，属新的啊。好。5月22号，有没有都有啊？22，对不起，还是我写错，对不起，是20还是22？因为我有可能会文书写错，20还是22？地产新闻嘛，有没有找到地产新闻？有。最新消息里面按进去有地产新闻，然后有一个5月22号，对，5月22号，完整揭露健全不动产税制、房地合一税制改革即将上路，有没有？这一篇点进去。好，点进去哈。它里面有一个表，有一个你拉到下面，中间有一个白色的表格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这个表格比我刚印的还要清楚，而且它比较精准一点，它是文字的，它没有加一些图档。还有它连盈利事业的部分都在里面，大家可以简单看一下。这个表格应该是最新的草案的，因为这是5月22号的，的新闻稿所以这个东西，如果未来客户说最新在哪里，你就下载 APP， 你就叫客户下载，真的怎么有人偷笑觉得我很奸诈？对啊，就叫客户下载，对，叫客户下载，知道吗？我跟你讲，上新的你打，你手机来，我叫下载。真的啦，现在都是科技的时代了，真的。而且你的客户下来这个是你介绍他下来，他会记得你啊，真的啊，不是很认同。好，没关系，真的啦，他会记得你，相信我，因为他我记得加后方的名啊，你搞不呀，而且是免费的啊。
啊，所以客户如果有问最新的在哪里，你就拿出来。你需要再带笔记本吗？不用了，里面就有了。5月20号，记住这一天就好了，好不好？记住这一天哈。好，最新版本就在里面，我已经告诉各位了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图啊，你要看这个图啊，这个都拍下来了哈，都拍了哈。好，那我开始哦。这个哈，它大概有几种样态。因为我们这个我根据刚刚最新讨论出来，第一种样态叫什么？叫做我在105年1月1号，对不起，我等一下可能会超过12点，大家可以容忍一下啊，超过12点，因为这太重要了，我讲我就会进话啊。1月1号哈，1月1号以前取得，我们几种样态嘛。第一个就是1月1号以前取得出售的，那不用讲，当然是旧制嘛，对不对？旧制是要课奢侈税，你1年内课几趴？15%，大家都知道，对不对？第二种样态。也是在1月1号以前取得又出售的，但是它在2年内的，当然还是用旧制的。这个出售是指完成登记哦，大家都要知道是指都登记完成的，因为牌照税就是讲登记制嘛，对不对？刚刚都讲过了哈。好，那2年内出售又完成登记的，当然是旧制，然后奢侈税是课10%嘛，如果你没有免税就是课10%嘛哈。第三种样态是怎么样？取得在1月1号以前，出售在1月1号以后。但是它是1年内的，这是一种，或者是取得跟出售都是在1月1号以后的，这2种东西，你只要1年内，你就是用新制，关键字在于那个这个，如果我们这个都是原则嘛，反正我在1月1号以前完成核定掉了，那就是用旧制嘛，对不对？没问题。原则这个，如果你看第二个原则，如果在1月1号以后才取得，不管你是2年10年，不管嘛，反正都是用新制的嘛，只是趴数不一样而已嘛，对不对？2年10年或10年以上这样而已嘛。对，所以原则其实都很简单，大家都知道。你在这个以后就是新的，这个以前就是旧的。但是我们要讲就是这个，你看哦，这个跨年度的话，在2年以内的话是用新制的哦。你看，这是1年内用新制，趴数45%，但是免奢侈税。这是跨年度。下面这个样态，第4种样态，2年内的，2年内的，你也知道我现在在讲跨年度跨年度，然后2年内的，因为你这个是之后取得，这个一定用新制没有问题嘛，对不对？只是你2年内的是用35%，2年内的是用35%，大家有清楚这个图吗？我跟你讲，2年内的是用35%。那这个是一定用新制没有问题，那你这个跨年的出售就是用新制，好不好？跨年2年内新制，那所以只要在105年，只要出售1月1号出售的时候，有一个例外哦，我讲这个哦，我们先慢慢来，你问的很好，你问的非常好。因为这种东西坦白说电话中跟客户讲不清楚了，也会挺的，你赶快说，不要当面讲。如果有客户，你就把这个图拿来看，当面讲。如果原则上你已出售，因为我们讲都是跨年的啦，没跨年都不用讲，没跨年全部都拿开。我们讲的是跨年，一旦有跨年的，像这个，像这一段，跨年的出售在105年以后的，就是用新制，有没有？而且是指2年内的哦，我这里讲到2年内的哦，为什么？因为如果2年以上是用旧制的哦，我们现在讲2年内的，因为这是1年内嘛，2年内的嘛，这第一种样态，第二条线第二种样态嘛，有没有？2年内的就是新制因为这个是原则，我不讲了，那我现在就再跳这边。如果我是在那个什么取得出售2年以上旧制，免奢侈税，这个也是。这是废话，这个大家都知道，因为反正2年以上，我取得2年以上就是免奢侈税嘛，而且本来就是用旧制的嘛，对不对？这没什么问题。好，重点在于这个就是比较，其实这个就是我们立法的精神，这是最特别的。跨年度就是跨年度哦，2年以上怎么样？我就这两边。其实它的文字就是在适用对象的第2点的反面解释，因为你新法的适用对象叫做未满2年，对不对？
那你另外一个说法，反面解释，满2年就是适用旧法。这个跟名下有一间房子跟2间房子差吗？跟1间房子、2间房子有差吗？对。没有，应该这样讲，小姐问得非常好。1间房子、2间房子它是奢侈税的问题。那如果自住，对，有一个6年，有没有？如果说我要补自住，那只有1间嘛，就叫6年嘛。所以原则上是跟一户2户没有差，没有什么差。因为你看我们自住的减免优惠有没有？自住减免优惠那个是6年1户，有没有？然后怎么样？400万以下怎么样？对，好，那才有。所以所得税其实它是比较宽松的。所以有没有可能未来会有一些热潮？我等下讲一些理论啊，我们先把这个搞清楚。这个旧制这个是重点我这个给你打星号，因为我们现在把它拆开看嘛，原则不用讲了嘛，这一定的啊，之后才买的中美系啊，之后才有中美。我们先讲这个，这个就是2年内的，跨年度2年内的，跨年度2年以上，这个东西就会不错，这个东西就会有些什么未来会有热潮什么的，就是因为旧制的表象看起来总是比新制的便宜一点，未必全然，但是总是大家因为房地拆算了嘛，新制是合起来嘛，好，这个大概知道一下。好，那除了这个这套对不对？我再抄一个经典的图就是自住的图，刚刚小姐讲到，自住的样式有几种，我再带一个，大家想要这个吗？因为会超过时间但这个我觉得要花一点时间参考。这个要写这是重点这句话要写。这是新版以前我们在备考古都要有新版，这是判断题目的重点。2年内新制，2年以上旧制，跨年。写起来拍照，你要把这个拍进去。图我先擦。3个都成立了。成立什么？就左边那个。对啊，你看嘛，2年以内走新，我现在只跨年的没跨年不用讲，跨年的2年以内的就是新制，就是这2条。OK， 2年以上的旧制就是这一条。大家有清楚吗？原则剔掉，它就这样子的。好。所以这样子自住的意思就是说，我卖1间房子，基本上我要赚390万房。对啊，所以这个。如果我这间房子卖掉赚50万，我划不来。如果这样子390万，姐姐你讲的是自住的那个部分。可是你要满6年满6年那这样的自住下去，等于投资就变少了，是这样子。自住的。自住的没关系，投资客就变少。其实我觉得它成本会抓得出来。你要看那个6年的涨幅。对啊，要看涨幅的。而且应该这样讲，但是起码它没有奢侈税了，然后它成本抓得出来，它可以赚一点点就跑，然后它没有户数限制，你知道大家知道意思吗？他朋友说靠，我要怎么地 A 屋 B 屋这样弄来弄去，都要有。我刚才我这台卡都听真的但是如果这个所得税的话，反正几乎他赚多赚少，他赚少一点反正政府做官嘛，政府当庄家嘛，政府就是当庄家45%嘛，你洗澡帮你要结婚就跟他逛一下。所以这么讲起来，政府保证你买一个房子6年就可以赚400万。也没有，他没有，也没有，也没有也未必对啊。但是你可以这样跟马刚讲，很有吸引力没有啦，开玩笑的。你是说政府感觉好像就是这样，你要感觉上好像你不要保证。政府感觉那个保证你赚400万嘛，你才会有获利400万。就感觉政府是这种逻辑，不要说保证，不然你要放马上就后面。好，我再画一个自住的图因为乔姐讲到自住，因为自住也是另外一个图，也是蛮重要的。所以没有到400万就不能卖，对不对？可以的400以内就免税，400万，你赚50万，跟赚390万，就是那一次免税，对不对？那一次用完就没了就6年6年一次就那个重购退税那个是一样的。这样的意思。没有，但是你6年你超过也可以只是他会课税而已对啊，你赚少而已。会课税而已。对啊，但是你奢侈税只有赠送
不能讨论。而且奢侈税是你不要钱，叫票，所得税要紧，你平转也是用课税，你知道是吗？这个税种比较合理的，合理的，合理的。再扣一下中介费，扣150，2年以内。对啦，这样那个设比较严重的，那有多少个也是？人家150万的就算399。当然是对啊，现在是因为你要那个免税那个。